大家好，欢迎回到视野环球财经，我是 Rhino。现在是美东时间22年8月3号周三晚上的7点45分。今天的市场再次大涨，我不知道大家是高兴还是不高兴。为什么这么问呢？因为如果你在做空，特别是在较低的位置做空的，现在已经浮亏，而且你肯定还得提心吊胆吧。你说止损吧，这个位置你又不甘心，想扛一扛。如果你不止损吧，你又怕逼空嘎空继续向上大涨，甚至标普突破4300，朝更高的位置进发，出现更大的亏损，最终不得不止损。而且呢，你害怕你一止损股价就又下跌，这是做空的朋友的困扰啊。正面临着这个被逼空的窘境，是进退两难。但这个呢是交易计划的问题。如果你之前下单的时候已经是做了交易计划，你去执行就好了。其实一次的损失没有什么大不了。但我猜测不少做多的朋友其实也在纠结。市场在涨，他也不开心。为什么呢？因为觉得赚少了，踏空了，错过机会了。比如已经减了仓的，或者低位仓位没有加够的，现在看着每天这么涨，想加他又不敢加，就怕是一拍大腿刚加完，市场就掉头向下，就和去年底的这个行情一样，涨的是让你心痒，你进去一追，最后跌的时候就让你改变信仰。好，我说说我的这个情绪哈。其实我看着这一轮的反弹，我挺开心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之前的正股在这个区域做了多，部分的加了仓，有些个股现在已经到达了我的风险位置，我该减仓的正在逐渐的减仓，减完之后还在继续上涨的底仓在持续的获利。那么我的想法是什么呢？或许后面如果能继续上涨，能给我更好的继续去减仓，降低总体持仓成本的一个机会。所以市场在跌的时候，优质的个股我是不怕继续下跌的，随时准备买入。如果基本面不好了，该止损我就去止损。那么市场涨的时候，其实好的股票这个再好的股票，只要它的基本面被高估了，那么我是该卖就卖。如果未来它的基本面上调变得更好了，那么我是该上调价位就去上调价位。所以大多数时候我都是在平静的去等待符合自己计划的买卖点位。所以我的情绪呢，不太跟随着大盘的这种短期的涨跌发生太大的变化，但小变化肯定是有的你要说完全没有，那是扯淡，我又不是机器人，对吧？但大多数时候我都没有被这种逼空或者逼多的烦恼。希望对近期有烦恼的朋友呢，提供一点点思路。如果你觉得困惑了，记得回到你按下订单按钮时最初的想法和原点。好，咱们开篇扯一扯然后呢讲讲几个基本面的数据，还有另外有4只个股也来说一说。今天呢有一个数据是关于美国7月 ISM 非制造业的 PMI， 今天出来的数据，它是推高股市的其中一个原因。ISM 的非制造业采购经理人指数从6月的 55.3 升到了7月的 56.7， 而且超出市场预期的 53.5。 这项经济是这个好于预期的。所以呢我们说整个3季度的 GDP 或许还会出现比较温和的增长。但是随着这个 GDP 的温和增长，实际上在债务层面也膨胀的相当的惊人。美国家庭的总债务，那么今天有纽约联储的数据，在整个2季度，美国家庭总债务攀升到了 16.15 万亿美金，比20年前，也就是2003年的1季度当时的 7.23 万亿，差不多翻了1倍还多。那么其中我们看一下负债的比例，负债最大的还是房产，在过去的1年，债务上升了 9%，达到了 11.71 万亿。那么攀升最快的是信用卡，在过去的1年里边上升了 13%， 达到了 0.89 万亿。这也是整个20年来信用卡最快的一个年度涨幅。所以美国人的消费，即便是家庭负债大幅的提升，是该花还得花，该买还得买，确实还是挺强劲的。这其实也是一个消费习惯的问题。
就好比说啊，华人不是长期有一句这个老话嘛，说有钱没钱回家过年，这也是一种情节啊。好，另外呢，今天我们还需要关注的是来自于原油市场的一些比较大的变化。咱们看一下原油的期货，在今天的这个原油市场，布油和美油都跌得非常的多。整个的原因，相信大家看新闻应该了解到了啊，主要是2个原因。第一个是上周原油和汽油的库存意外的大幅增加。第二个是欧佩克表示从9月开始会把石油产量目标提高10万桶每天，所以油价整体就是下跌。那么上周的这个原油数据增加了多少呢？看完数据之后啊，确实还是非常惊人的。我们看一下 EIA 的原油库存变化，本期的这个数值呢是 446.7 万，大幅高于上期公布的负 452.3 万，还有预测的负 62.9 万。那么在汽油变化这边也更是非常的这个离谱啊，这个数据是增加了 16.3 万，超出预期的减少 161.4 万。那么根据市场分析的一个预期呢，其实整体的现在的夏季理论上来讲，汽油库存的变化应该不会是增加才对。所以这个变化代表着什么呢？代表着市场的汽油的需求或许真的是在减缓，所以这一份报告对于原油市场是一个很大的利空。另外就是石油输出国组织欧佩克同意小幅增加产量目标，每天提高10万桶，这个增幅其实并不大啊，它只相当于全球石油需求的 0.1% 左右。所以这2个消息一叠加，美油下跌布油下跌 2%， 美油下跌 3%， 而且美油是再次测试90的关口。其实整个原油的下跌在今天也是拖累了能源板块，也把能源板块给砸出一小坑来。今天标普11个大板块，能源是唯一的一个逆势下跌的板块。不过这个能源价格的下跌对于通胀缓解还是非常有好处的，而通胀缓解了，就会让美联储肩上控制通胀的担子稍微轻一些，用更多的精力优先考虑比如软着陆，对吧？尽量避免经济衰退的问题，对企业盈利能力也起到一个提振作用。但目前标普咱们说还需要靠原油板块来撑场面，提振总体盈利数据。原油板块不能倒退得太快了啊，不能倒退太快了，它最好的走势就是去这个区域横盘震荡啊，或者就在这里边小幅的波动阴跌都可以，但是一定不能暴跌。一旦暴跌，对于整个标普的打击是非常严重的。所以呢，总的来说吧，原油的价格下跌打压能源板块的能源能力，也打压了标普总体盈利的能力，但同时也打压了通胀，长线提升其他非能源板块的盈利能力。对于股市来讲，是一个短期偏空，长期偏多。只要这个通胀下来了，消费增长就有保障了。只要占到美国GDP 70%的这个消费上去了，企业自然能赚到钱。美股优质企业的这个长线的上行趋势就没有发生改变。好，这个呢是对于几个基本数据的一些简单的这个分析和解读。接下来咱们说一下这个个股啊，有2只个股的财报 BKNG， 咱们看一下旅游，然后看一下这个 CVS， 看一下这个医疗。同时呢，再来看一看关于这个 Meta 首次发行债券，还有特斯拉股东大会的一些消息。好，咱们一个个来讲。首先来讲一下 BKNG。BKNG 的这个财报，我们其实主要是看一下对于整体的旅游行业来讲啊，它是一个潜在的我们要去跟踪的一个前瞻性的这种指标。你可以知道现在的旅游啊到底恢复成什么样了，那么就可以连带着你可以思考一下啊，像什么航空啊，像什么是吧邮轮呐，都属于旅游业，像什么酒店呐这种度假村呐等等这一系列的都是密切相关的。所以看一看 BKNG 它到底恢复的怎么样。那么整个今天的财报出来之后，明显看到还是不错的，至少反映了旅游业现在正从大流行的严重衰退中逐步的恢复。它的营收呢是43亿，同比增长 99%， 和市场的预期基本相符差了那么一点点。每股收益呢是 19.08 美金，高于市场预期的 17.56 美金。
在线预定总额是345亿美金，增长 57%， 预定的过夜天数增加了 56%。 他的首席执行官在声明中表示， Booking 呢在从大流行恢复的过程中已经达到了一个里程碑，因为整个二季度的预订量首次超过了2019年同期的水平。他指出，总的预订量比2019年第二季度增长了 38%， 如果按照汇率调整后是增长了 48%， 而且展望下个季度，预计3季度的营收将创下纪录。所以整体上呢，他对于这个夏天旅游旺季还是充满信心的。从它的估值上来讲，现在是属于在整体估值区域的合理波动，并没有太多的偏差，大家可以拿去做个参考。增速预期2022年是增长 115%，2023 年增长 26%。 好，这是对于旅行业，对于这个旅游来讲。我们看一下在 CVS 上，今天的涨幅也不错啊，今天盘中是涨了 6.3%。CVS 的盈利盈利预期是超过了这个市场的预期，而且上调了全年指引。所以在今天的盘中呢，涨了6个多点。整个调整后的每股收益是 2.4 美金，高于预期的 2.18 美金，销售是806亿美金，高于预期的764亿美金，同比增长 11%。在前瞻上提高了公司对于2022财年的指导，预计调整后的每股收益在 8.4 美金到 8.6 美金之间，高于之前的指引 8.2 到 8.4 美金之间。那么整个第二季度同店销售额增长了 8%， 超出市场预期的这个销售额会下降 0.4%。一年前同店销售是增长了 12.3%， 这个增速同比是不及预期的。不过公司的零售部门的收入增长了 6.3%， 达到了263亿美金，这个得益于处方药还有门店数量的增加，包括新冠检测试剂盒的销售量的增加。但这部分的增加呢，被新冠疫苗的这个下降所抵消掉了。所以呢，整体上 CVS 呢，实际上之前的增速预期在2022年是一个小幅的负增长，那么现在呢，它上调了目标之后呢，就又重新回到了零增长或者增速为 1% 的一个状态。那么到了23年，增速是正的 8%。现在上方呢是它的一个估值，很明显的看到它现在的这个价格的走势呢，已经是来到了在今年的估值上限的附近。那么明年其实整体估值提升并不是特别多啊，所以这样的股票呢，大家看自己的情况，你是不是愿意做这样的这个医疗类的股票。好，然后讲完这两个之后呢，简单只是看一下，因为他们属于这个标普里还比较重要的一些行业类的股票。另外有两只股票呢，今天的表现也不错啊，一个是 Meta， 一个是特斯拉。今天这个 Meta 的涨幅是在几个大的科技权重里边涨得最好的啊，而且呢是领涨这个几个大的科技股啊。这个其实说到这个 Meta 的这个上涨啊，大家肯定会觉得还是挺奇怪的。今天也没有出什么太多的消息，而且之前的整体的这个财报的状况呢，也不是说那么的好。其实今天这个我认为啊，本身今天市场是一个普涨的状况。那么 Meta 今天的上涨呢，成交量其实也只是一般，盘中也只有一个消息，就是关于 Meta 首次发行债券。我觉得这个消息呢，只能说有一定的提振作用，就是提振了持股人的信心。那么它这个债券是什么个情况呢？因为今天穆迪首先是给了它一个 A1 的信用评级，说公司的前景和财务基本面非常的稳定。那么 Meta 呢就说要召开投资者这个大会，要商讨公司历史上的首次的债券的出售。我们知道这个 Meta 的现金流啊，其实是非常充足和强大的。目前标普里边500多家公司，有18家公司他们是没有未偿还的短期或者长期债务的，那么 Meta 就是其中之一。之前其实咱们讲过苹果的债券发售，我们说公司发行债券的原因有很多。苹果周一宣布发行债券的时候，它是准备把所得的这个钱用来回购股票用的。那么苹果目前有超过900亿的未偿还的债券的这个金额。那么英特尔呢，之前也是要发行债券，它分5部分共发行60亿美金的债券，其中还包括一个 12.5 亿美金的这个绿色债券。它主要是为了资助符合条件的可持续发展项目，还有一般企业用途，包括去偿还一些之前没有偿还的这个债务，相当于进行一个再融资。目前 Meta 的这个
债券的发行还不知道它的收益或者说它这个收益来了以后，它准备用来干什么。由于目前公司的这个现金状况还是比较良好的，但是在更远的未来，更多的现金可能就会非常重要了。Meta 今年的股价表现得非常的糟糕，已经下跌了 50%， 接近了2年的低点。主要的原因相信大家都很清楚，面临着盈利能力增速下滑，还有竞争加剧，以及整个广告市场的蛋糕逐步下滑的困境。另外 Meta 还在烧钱开发元宇宙，大约每个季度要烧掉30亿美金，这个过程还需要烧好几年才行。所以呢，总体上发行债券的消息公布之后，那么 Meta 在今天的股价表现非常的好。我认为呢是这样去思考因为毕竟在这个经济可能放缓的大背景下，储备更多的现金，未雨绸缪，应对不时之需，对于股东来讲可能更加的安全和负责任，可能是一种更加稳固它资产负债表的一个表现对于一个长线来讲是它一个未雨绸缪的这么一个准备。所以呢这也是可能推动它今天能够涨这么多的一个原因。但是呢，基本面上其实它也就是这么个情况之前和大家做过这个数据的分析。那么我这边还是会预计，如果能反弹到185到215，我会选择减仓或者清仓以后把部分的股票去做调仓。那么首选呢，我会把它给可能要全部清掉，然后调仓调到别的确定性更强的一些股票的身上去这是未来的一个打算，理想的调仓的范围在这个地方。至于它的增速，今年是负增长，明年是正增长 17%。 大家如果觉得你愿意守，对吧？比如守到明年，守到2024年，能够去继续往后放2年时间的，你愿意守就守，不愿意守呢，如果有机会调仓，你看看你愿不愿意调但我大概率是要去做调仓的。好，另外呢，我们再说一下这个特斯拉。特斯拉会在明天举办这个股东大会。目前的这个股东大会的情况呢，是有13项的提案要做一个表决我把我这个之前的这个数据给大家列到这儿这个要做表决，除了我们说比较重要的就是关于造车计划的沟通，还有对于散户投资者来讲比较期待是它的这个拆股的授权。它这个拆股的授权是在提案的第4项预计这个1拆3的这个授权会获得通过。我们说散户其实还是比较喜欢拆股的，因为降低了持有正股和参与期权合法赌博的门槛，对于增强特斯拉的流动性确实是有好处的当然也会加大特斯拉的一个波动。那么至于拆股，对于基本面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股票的面值变低了，每股权益也会降低，这只是一个非常简单的算术问题所以未来如果确定拆股之后，我再去更新一下相应的变更的点位，还有我个人的一些这个加仓的计划，目前仍旧维持在这里保持不变。好，这个呢就是今天和大家讲的这个全部内容。今天的持仓方面呢，这个整体的表现还是不错的。航空股这边还是涨得很好的。阿拉斯加航空这个自从上次把它加到 6% 的仓位之后， 39.9 的成本之后，最近也是高歌猛进，一路表现呢是不太停这个还是比较符合这个目前的这个基本面的预期的，所以继续拿着，暂时没有什么减仓计划。另外今天还有一个这个 U 这个前前后后晃晃悠悠的又到了这个地方了又到了这个买入的地方了，继续拿着吧。上看现在还是看看能不能继续做一个突破 45.2 的成本，能够突破到上方，能够去减仓，离场就离场。那么下方依旧是止损 28.8， 这个位置没有变化过，还是上面很重要这句话，投机波段，加息预期见顶，不谈恋爱，不准备长持，到站我就会下车。好，这个呢就是咱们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收听和点赞转发，那咱们就明天的同一时间再见。